家比我好像有这一点3点没办法。像我昨天在我们祷告店来带了1个小时回来的话，跟我们有一些青少年有一些分享。但是我觉得今天的信息是非常的重要，对于每一个敬拜者跟每一个服侍神的人是非常重要，因为有一个对的属灵的身份，会让你可以走得更远更长。以至于我们不会在忙碌的服侍里面会枯竭，或是英文有一个词叫做 burn out， 就是你的油没有，是你的油。所以今天呢，我的课程没有按照我们那一本书，我知道大家有看第6本一起的，但是我觉得那个书里面讲的，但是我请大家自己回去取那个里面的重点。但我们今天要讲的很重要的一个正确的属灵的身份。那我们今天要从约翰的身上。是使徒约翰，不是使徒约翰，是使徒约翰的身上来看，什么是一个正确的属灵身份。好，帮我放下一张投影片好不好？我们要先从约翰的属灵身份来看，我们有怎么样的一个属灵的身份？因为我们过去有听过太多的例子，很多服侍主的人，他们在灵里。他们少尽，以至于他们对神非常的失望。他们或许服侍不下去，但是我们都相信这一些人，他们都非常的爱耶稣。就像我们刚刚唱的那一首歌，我们都非常的爱耶稣。但是若是我们没有一个正确的属灵的身份，我们的生命没有办法继续的服侍。如果你没有一个正确的服侍的态度，就像约翰的年轻的时候，他有一些错误的服侍神的方式，一些错误的观念跟心态。因为年轻的使徒约翰，他也追求耶稣，但是他也积极的追求他的服侍跟事业。但是从约翰的生命，我们看见有一个极大的翻转，这是我今天要跟大家讲，是哪一个事情翻转了使徒约翰？甚至180度扭转了他的生命，这件事情是我们要看见的。我们先来念一节圣经经文，在创世纪的15章1节，好不好？我们一起来念这个经文，好不好？我们一起来念经。这事以后，耶和华在异象中有话对亚伯兰说：“亚伯兰，你不要惧怕，我是你的盾牌，必大大的赏赐。”这边是神对亚伯兰也是亚伯拉罕说：“你不要惧怕，我是你的盾牌。”其实，在原本这个圣经的经文，这个盾牌的意思是赏赐的意思，也就是说，神对亚伯兰说：“我是你的赏赐，必大大的赏赐。”所以呢，从这一边给我们一个很好的提醒。如果我相信我们大家对这个经文都很熟悉。神应许给亚伯拉罕财富、名声、影响力。他说：“我要应许这些赏赐给你，你或许会变得很有名，因为你是亚伯拉罕，你会变得很有富有，你可以改变人类的历史。”但是神跟亚伯拉罕说，这些都是次要的奖赏。什么是主要的奖赏？就是我自己，因为我是你最大的奖赏。那些名声、财富、影响力、事工的大小，不是最主要的奖赏，那些都是次要的奖赏。因为只有我才能够触动你的心，只有我才可以使你的灵振奋，超过一个人有能力的事，因为我是你最大的奖赏。我是你最大的奖赏。好，帮我放下一页。而当我们说耶稣是我们最主要的奖赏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是指的能够感受神的爱和能力，及有能力爱神。当耶稣是我们主要的奖赏，说的是我们能够感受神的爱和能力，及有能力的爱神。3章17节，我们一起来念好不好？还有西比泰的儿子雅各和雅各的兄弟约翰，又给
20岁的约翰就说：“你是雷子。”那时候约翰可能不了解雷子的意思到底是什么，但是我相信约翰的朋友都会明亮雷子的意思是什么，因为在肉体上面，在他的血气，他就是一个火爆浪子，他就是一个雷子。但是这样的性格会使他骄傲、苦毒、恐惧，而且充满了追求成功跟表现的欲望。而这个身份对于我们敬拜者是非常的，我们需要看重，因为有的时候我们站在舞台上面，我们就会追求敬拜带给我们的成功，带给我们的满足。但是当我们敬拜到20年、30年，我还愿不愿意说，其实耶稣基督才是我们最大的奖赏，不是台下的掌声给我们多少的奖赏，不是当弟兄姐妹会告诉你说你今天带的好棒，你好有恩膏。有时候我们很喜欢听这种东西，包括我自己在内，因为我们人就是有软弱。当我每次带完的时候，没有人来跟我讲，我今天带什么证？那我还要问我太太说，我今天带什么证？我们都有这种软弱，我们很想要听到别人对我们的赞赏。但是这就是神设计我们里面的一个生命的一个奥秘。神创造我们的生命里面，就是喜欢被人家来喜欢，被别人来赞赏。但是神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：我们要追求神对我们的喜爱，而不是人的喜爱。这是约翰给我们一个极大的看见，因为神转变他从肉体上面的雷子到一个属灵上面的雷子。我们看下一章文变，神转变约翰从肉体上面的雷子，是一个负面的影响，因为他就是情绪化。如果现在用白话，他是一个情绪化的人，动不动你戳他一下就生气了，你讲他一下他就受不了了。这个就是约翰的生命。但是耶稣说：“我要改变你到一个属灵的雷子。”我们都知道肉体的雷子是一个负面的影响，就是很情绪化，没有办法抗压力。当别人讲你一句话，你就受不了，你就爆炸。那就是过去的年轻的约翰，他就是一个肉体上面的雷子。但是当耶稣跟约翰讲说你是一个雷子的时候，他对约翰的生命有一个命令，就是你会成为一个属灵里面的雷子，而不只是肉体上面的雷子。为什么约翰可以成为一个属灵的雷子？那我们先讲一下，我跳过去，就是属灵的雷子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能够感受到神强烈的爱，并且能够强烈回应这个爱。约翰就是我们所认识，因为他就是那个爱的使者，他就是那个充满爱的使者，因为他经历到耶稣的爱是这么的大，以至于他可以强烈的爱耶稣。在属灵的里面，他是一个爱耶稣的人，而且神耶稣对他说：“你是雷子”的时候，对他生命里面有一个极大的情况。因为在当时，可能约翰说：“我就是一个脾气火爆的人，我就是一个性情非常烈怒的人。”但是耶稣对他说这句话的时候，他对他的生命有一个命令，有一个呼召，就是你会成为属灵里面的雷子，你会成为那个热情爱的人。因为我对你有一个计划，就是你会成为一个属灵的雷子。而我们今天要来探讨你的属灵身份，就跟约翰一样，永远不要忘记有3个身份在你的身上。这件事情我也常常的提醒我自己，当我每一次服侍、每一次敬拜的时候，我的身上就是带有这3层的身份。不是因为我住3层，只是因为有3层的身份，3个重要的身份。我们先来看一节经文，在约翰福音的21章20节，好吧，我们一起来念这一节经文，我们一起来念经。彼得转过来，看见耶稣所爱的那门徒跟着，就是在晚饭的时候，靠着耶稣的胸膛说：“主啊，卖你是谁的那门徒。”所以约翰有3个身份，我要从这一节经文来。第一个，彼得转过来看见耶稣所爱的门徒。
你有没有发现约翰都是用这一个代名词来称他自己？他说我是耶稣所爱的。我们通常推测为什么他可以讲这句话？因为当他活着的时候，其他使徒都死掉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活得最久，所以他可以讲这个，就是延后的话，他没有在怕，因为其他都已经埋葬了。我是耶稣所爱的那个。我们都知道约翰应该是照我们的这个圣经的背景，他应该是活得最长，所以他有那样后面，比如说我是耶稣所爱的那个。如果彼得还活着，一定会跟他讲说：为什么是你？为什么是你？如果雅各还活着，为什么是你？所以呢，约翰他并没有用其他的形容词来描述自己，他是用耶稣所爱的那一位。他称他自己是耶稣所爱的那一位，这是约翰所抓住的那个属灵的身份，而且这一个身份对约翰来讲是一个真实的身份，而不只是一个可爱的形容词。所以，第一个约翰所抓住的那个属灵的身份就是耶稣所爱的，我是耶稣所爱的，我是耶稣所爱的。而在后面这个经文，他说约翰是靠着耶稣的胸膛，你有看见吗？这个地方靠着耶稣的胸膛，为什么他会靠着耶稣的胸膛？因为约翰说：“我何等爱耶稣。”我们会不会随便靠着一个人的胸膛？一定不会，一定是我们的太太或者我们的先生跟我们有这样亲密的关系。所以呢，代表了他说：“我是那一位爱神的那一位，我是那位爱耶稣。”从前面那个就知道，我不仅是耶稣爱的那一位，我也是爱他的那一位。这就是我们刚刚讲的那个有能力可以爱神的那一位。约翰就是活出了这个属灵的雷子，因为他强烈的经历到耶稣对他的爱，以至于他可以回应给耶稣这样的爱，因为他靠着耶稣的胸膛。第三个身份是什么呢？这边说主啊，卖你的是谁？那为什么这边会说主啊，卖你的是谁？因为约翰就是想要对耶稣说，到底卖你的是谁？我要知道，在那个时刻，你的心里有多难过，多痛苦。你要想象耶稣是被他的门徒出卖，不是被一个陌生人，不是被祭司长撒都该人法利赛人，他是被他的门徒出卖。所以这个时候，约翰他想要了解耶稣心里的难过，他所体会的。因为约翰想要对耶稣说：“我想要明白你的心，我想要知道你心里的秘密，我是追求你心里秘密的那一位。”因为我问出这样的问题，代表约翰他想要知道耶稣的心里秘密。所以这就是我们的三重身份：第一个，我们是耶稣所爱的那一位；第二个，我们是爱耶稣的那一位；第三个，我们是想要追求他心里秘密。我相信在我们当中的每一位都是想要追求耶稣心里秘密，因为我们想要明白他心里所想的事情。而这三个身份就是约翰他能够一直持守到最后服侍热情的一个动力，这是他一生的热情。因为约翰没有说，我带领了一个极大复兴的运动，而且我写了圣经当中其中的5卷书，而且还有一卷书很难，叫做启示录。约翰并没有这样称呼自己，约翰没有说我就是写启示录的那一位，约翰没有说我是带领复兴的那一位，约翰没有说我的名字写在新耶路撒冷城的根基上。我们来看下一节经文，我们来念一下这一条：城墙有12根基，根基上有羔羊12世。约翰也可以说，我的名字就写在未来新耶路撒冷城的柱子根基上面。我是那伟大的约翰。约翰并没有描述自己这样子，他说我是耶稣所爱的那个。因为约翰明白，
这些都是次要的奖赏。他明白耶稣才是他主要的奖赏，而这就是约翰所追求的。他是那一位爱耶稣的那一位，他是那一位知道耶稣爱他的那一位，他是那一位想要追求耶稣心里秘密的那一位。这是他的热情，这是他的目标，以至于他服侍的时候，不会像我刚刚讲的，有很多服侍神的人到最后服侍不下去，因为他把他的目标跟他的专注的追求的东西放出，很多世上的事情都会让我们迷失。还记得我上次讲那个有一个钢琴家，他就是一直看着那个包厢的角落，因为那就是我们敬拜者在追求。无论今天你有带领是1万人的敬拜，还是50万人，还是100万人，你的目光只有包厢上面那个教练，那个主耶稣基督，他才是你追求最大的奖赏。而为什么约翰能够经历到这么极大的转变？我们再仔细看一下刚刚那一个经文。他最后一个问题说：“主啊，卖你是谁？”其实这边原本的约翰的那个他属灵的、他肉体的那个雷子的那个生命，他就是想要问耶稣说：“到底是谁要出卖我？我可以帮你解决他。”你知道吗？因为他是老大，你知道吗？他是那个雷子，我想要帮你解决，我可以帮你出气，我要保护你，我可以帮你报仇。但是在耶稣的背后的这个心意，就是说，我愿意因为你的火爆的让这个个性被犹大来出卖，因为我愿意为你的火爆的脾气上十字架，因为我爱你。因为在耶稣的那一个时刻，他已经看见未来愿意为主殉道的那个约翰，而不是现在的脾气火爆的这个约翰。这个就是我们敬拜者最要追求的一个事情。在我昨天跟很多的青少年分享，他们昨天来我们的祷告营，因为他们对敬拜祷告很有兴趣，我就祷告神，我们大家要分享什么？神就跟我讲一个事情，就是如果当我们在敬拜的时候，我们没有办法更多的经历到神的爱，我们要怎么敬拜？我们没有办法敬拜，因为我觉得我已经不爱神了。敬拜不就是对神爱的一个表达吗？敬拜不是只是唱诗歌而已这么简单。唱诗歌我们去卡拉 OK 唱一唱就可以了，去钱柜 KTV 唱一唱就可以了。但是敬拜就是表达我们对神的爱。如果我们没有办法经历到神的爱，我们怎么跟他表达对他的爱？因为你没有办法。如果你没有经历到耶稣的美丽，在敬拜当中，你怎么跟耶稣说你是好美丽？你会说我的口袋里面的钱才是最美丽的。但是这边给我们一个极大的提醒，我们是在什么样的一个属灵的身份在服侍？求神帮助我们，让我们明白，我们是爱耶稣的那一位，我们是耶稣所爱的那一位，我们是愿意明白他心里秘密的那一位，以至于我们可以不停的追求他的这个事情。如果我们的敬拜你没有被耶稣基督来吸引，你会开始流于一种习惯，因为你上台就服侍。但是当我们敬拜的时候，好不好？我们在求神给我们力量，说耶稣你再来吸引我。如果不是你吸引我，我们敬拜不会达到一种真实的状态。这就是我们在新约耶稣说我要用心灵和诚实的人来敬拜。那个心灵诚实就是我们表达对他的爱，而不是一个好像一个形式或是一个习惯里面来表达。那个爱是一个
当我看见耶稣的美丽，我自然就发出那样的敬拜。我被他的美丽所惊艳到。如果我没有看见宝座上的那一位是多么的荣耀，多么的美丽，那我为什么要回应他的敬拜？而我们敬拜者，我们就会追求别人对我们的评价。而包括我自己在内，我还在面对这个问题，因为我知道我要让耶稣成为我主要的奖赏，我要让耶稣基督成为我所追求的那个唯一目标，以至于我不会受到台下敬拜到底是怎么样来定义我的身份、我的价值。我的身份跟我的价值，是因为耶稣是爱我的，是因为我爱耶稣，所以这是我成为一个有价值的人，成为一个有价值的敬拜者，一个真正有价值的敬拜者，你会看见那个永恒的目标在你的身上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耶稣，我求你，让我们单单的追求你，让你成为我们所追求的目标。耶稣，我求你释放你的爱在我们中心，在我们当中的每一个敬拜者、乐手、歌者，让我们每一天经历你的爱更多，让我们可以回应你的爱，让我们可以被你的爱触摸，让我们抓住你给我们的这个身份，因为我们是你爱的那一位，我们也是爱你的那一位，我们也是想要明白你心里秘密的那一位。让我们真的对你来说，你是我们的最爱，让你成为我们的最爱，让你成为我们的优先顺序的第一个，让我们单单的追求你。让我们更深刻的被你的爱吸引，好像雅各书说：“愿你吸引我，我就快跑跟随你。”让你成为我们最大的奖赏。谢谢耶稣，这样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这个东西非常重要，因为如果我们下一次只有录音的话，你不知道你的声音有哪一些需要调整。所以在这2个礼拜呢，如果我们今天有跟你讲一些你需要调整的部分，那我们就希望你可以。所以我们下一次就请大家一定要带耳机，好不好？刚刚有问我说要带什么样的耳机，就是带你最好的就对了，就是你假如说你有200块的、600块的，那你就带900块，就把你最好的耳机带来就对了。OK， 但不管你是耳塞式的或耳罩式的，没有关系，你也不用特别为了这个录音去买一个3000块，因为我们不需要用到这样子。因为其实真的，你如果去专业的录音室，当然会给你一个，但我相信他们一定会消毒。但是通常我会建议你要带你自己的耳机，因为如果有一个耳机我们戴过40的，你就知道它上面可能有汗水，可能有耳屎，什么东西都有耳屎。因为是我们为卫生的问题，所以我们下一次我们是8月9号，就我们请大家带你的耳机。然后我们下一次录音的时候，我们是用《深深爱你》这首歌，我相信大家都很熟。但是我要先跟大家讲，没有办法一个人录完整首歌，一个人只有1到2句，好不好？就是因为如果有一个人要录整首歌录完，那我们这个视频就已经不一样。因为我在录的过程呢，我可能会叫你唱个10次，我唱个20次，因为我要修你的声音，我希望你可以把你的声音表现到一个最好，因为我们在服侍的时候才可以，就是用你最好的声音。所以我们下一次呢，我们录音的时候，我先跟大家讲，就每一个人顶多只能录到2句，好不好？就是只有2句，说我要唱完唱什么没有办法，因为我们就在那一句里面一直修，要怎么样把它唱。所以我请大家要回去那个，我建议大家可以怎么做，就是你可以把《深深爱你》的那个谱，或是你只要印歌词，那你把它印下来，你可以把那个换气的地方做一个记号。他说：“深深爱你，耶稣。”这边换一个气，深深爱你，耶稣。那这边的话呢，
就可以做一个记号，就是换气的地方。因为我现在不知道你们分配到的是哪几句，因为我们到时候会看现场。但我希望当天有一个工作，我希望如果你是这个歌者的敬拜主，我希望你在他旁边，因为你了解他的声音特性，之后你们在服侍的时候，你会知道怎么样帮助他，好不好？就是假如说可能 Tammy 是我的敬拜团的歌者，我就需要在他的旁边，因为我要看他的声音是怎么被调整，以至于以后我们在服侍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知道每一个声音的特性。就是我希望至少我们同一个敬拜团可以看这个事情，因为我们知道声音的特性。OK， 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回去练习我们上次那几个功课，就是那个吹卫生纸，或是那个音准，有吗？有回去练习吗？一点点。那有变好吗？就是吹有比较长吗？它那个嘶的那个音有比较长。好，那我们先起立好了，我们再练一下，我们等一下我要帮每一个人来检视你这个声音的问题。好，还记得我们是用腹式呼吸吗？我们尽量现在慢慢的调整。如果你有听到那个唱片里面有这种，千万不要学，因为这一个呢，但是呢，它那个如果真的它本身气就很长，那我没有话讲。但是如果我们自认为气没有很长，你千万不要用逆呼吸这样子，因为你吸到的就是你直接把横膈膜往上，你把你的空间往上推。所以我们上次讲腹式呼吸是怎么样，就是直接肚子挺出来，然后这样子。OK， 小腹自然隆起，这就是我们的腹式呼吸。而且这个已经有医学报道说是一种养生的方式，当然有减肥效果。这个因为我上次有人说没有说服力，所以我就不讲这个事，因为他们没有说服力，所以我就不讲。这是网络上写，但是确实它有养生，因为那个运气嘛，就是会让身体里面的这个气，好不好？那我们现在就是我们先用嘶的这个声音，但这个嘶要音量，就是不要一样的。好，你有听到声音对不对？要有这种声音出来才可以。好，那我们来吧。3、2、1，吸，开始。如果你没有吸就举手。这一个训练通常我们需要到20秒，刚刚好像有几个12还是13还是14，尽量我们这个要能够做到20秒，这个是基本。因为我们如果在唱长音的时候，你们知道吗？如果我们在唱歌，为什么那个尾音不会走音的那个原因，是因为我们的气有撑住。假如说深深爱你，你有撑住，它才不会掉下去。不，深深爱你。它就已经转了，这个我们就转了。所以通常呢，我们下次录音中我们会修的最多就是这个，因为一般人他们不知道尾音，深深爱你，耶稣，他要把你的这个气接到耶稣。这个歌曲的重点就是深深爱你，耶稣，深深爱你。如果你在你的时候已经没有气了，那你的音不可能准在那个地方。所以呢，通常那个气就是维持那个音准跟力量很重要的一个原因。好，那我们先用另外一种方式，就是我们现在随便你哼什么音都可以，高低都可以。啊，就用呜呜的方式，我们一样来测一下有几秒，好不好？你用你习惯的音律，什么音都可以，但我们大家都不一样，不要管别人，好不好？就用你的。我一样用腹式呼吸，好不好？好，3、2、1，吸。好，开始。OK， 大声一点，要音量。
靠近了20个边缘。其实大家只要再猜个3次，所以我不确定大家是不是真的有用腹式，因为你腹式呼吸基本上你的小腹是一定会的，而且通常我们腹式呼吸可以吸2次，再来1次，这样是吸饱。但我刚刚做一个错误的示范，因为我刚刚是用逆呼吸，你们看出来了，对不对？因为基本上它不会有这个动作，因为它不需要这个动作。如果我们在唱片录音的里面听到这个东西，一定是逆呼吸，它不会是腹式呼吸。所以我们这个地方是我们用力的区域。好，在我们做这个然后我们先请坐。那我们在做这个之前呢，我们先要做。我们上次还没有做得很好，就是那个音感的那个训练。大家回去有用那个软件吗？有举手，就是那个耳朵指着你，有吗？我觉得有进步吗？就是上次那个没有，都错，全部都错，那不是没有成就感。会有点难。好，那我们先用钢琴。来试一次哈。现在我们怎么做呢？就是我按一个基准音，然后大家要唱出，假如说我唱这个音的咪是哪个音，所以我现在按的都是哆的音，了解吗？假如说这个意思，然后它的咪在哪里？这个音如果是哆，它的咪怎么唱？大声唱出来，不要害怕。对，咪，对不对？对不对 ？OK， 好。如果这个音是哆，那它的发怎么唱？这个就是音准的训练，就是我们如果有钢琴，现在大家都有手机嘛，所以如果每一个人都可以做这样。如果这个是哆的话，它的 re 怎么唱？有点难哦，还是因为太高了？那我要听。它的 re 怎么唱 ？re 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先来测试一下，就是我们就是上次那个软体里面就会可以测试那个度数。好，这个是几度音？上次大家都清楚那个几度音吗？我看大家一脸疑惑的样子。这个是大3度，对不对？就是哆咪。如果小3度是这样 ，OK， 这是小3度，这是哆，然后降咪这样。这个是几度？几度？你可以比出来，你可以让我看到。不用讲，就用笔。这个是4度音，哆发哆瑞咪发，有了解吗？如果你不知道几度，你就哆瑞咪发就找到了。OK， 这就是一个好。那这个是几度？几度？对，这个是5度。哆嗦哆瑞咪发嗦 ，OK， 哆嗦。好，那这个是几度？这个是几度？这个是大3还是小3？这个是小3度。拉西哆，所以是小3。或是哆，然后瑞的这样子，这个是小3度。所以这个东西就可以帮助我们的音感训练。那我们现在要来唱一个东西，我教大家怎么唱。好，就是，假如说呢，我们今天唱哆发，然后这样子呢，我们今天从一个发开始，发咪发瑞发哆 ，OK。但是我们要发哆，我们先从哆发哆发瑞发咪发嗦发拉发西，最高就唱到 C， 这样可以吗？先从发哆发瑞发咪发嗦发
回去唱那个哆，跟你弹出来的相近没有很多的，代表你的音准有加强。叫做发哆，那另外一种叫做嗦哆嗦瑞嗦咪嗦发嗦拉嗦西嗦拉嗦发嗦咪嗦瑞嗦哆。如果你有练乐器的人呢，如果我们一个很好的音准训练，就是你弹的音就要尽量把它唱出来，一边弹就一边唱，而且你的音准也会出来。这个方式，那这个我请大家回去可以练习，因为这个音准的东西呢，会影响到我们平常唱歌的这个。那我们接下来就希望帮大家可以有一些的调整，就是我请大家可以一个一个来钢琴这个故事，不要害怕，因为我们不是整年在指挥，那因为我们会花一点时间在做这个调整，所以。如果你有一些问题，我会跟你讲，然后是共鸣的问题，还是你的气的问题，就是我会尽量的帮大家，因为我们下次会做录音 ，OK， 所以我们今天会帮大家做每一个的调整。那其他人呢，我希望你就是说可以稍微看一下，然后如果呢你真的没有很想要看，你就先练一下我们下次那个。那我希望大家时间不要浪费，因为我觉得这个东西是非常重要，因为如果我们没有一个帮大家每一个人帮大家去看一下你的问题。知道你的问题在哪里，以至于下一次录音的时候，我们会花很多的时间，因为可能第一个人就已经花了20分，那后面大概就太阳没办法，只能录3个人，所以我们下一次我们有可能会用多一点时间，我预估可能会多用大概快1个小时，所以我这个要先跟大家讲，因为我们是录音，那我希望我们下一次来的时候，就是我们一上课我就给大家另外一张纸。就如果你要录音的，你就先签，我要排那个顺序。然后我希望你的那个敬拜助理一定要来看你的歌者录音，因为他的声音的状况是你最需要了解。对，因为这个是非常重要，因为我们在一起服侍，所以你要知道他声音的一些状况，以至于你可以帮助他在服侍或在练习的时候。那我们现在就是请大家就是可以一个一个上来，就是我会帮大家。那就从这边。我需要 Tammy 帮我，因为我会碰到女生。OK。像我们一看亚军的这个问题呢，他就是喉咙太有，因为他爆青筋出来，所以呢这一种 case 的话呢，就是他唱5分钟就没有力，因为他会用喉音，然后他唱5分钟、10分钟，大家觉得失误。然后这种人，你碰到感冒的时候，你通常不太能唱，因为你的喉咙发炎。OK， 像我们这种比较没有用喉咙，所以我们感冒的时候还可以稍微唱一下，所以。喉咙是真的要注意保养，因为喉咙真的是唱歌很重要的，因为声带就在这里。如果你过用力了，对，因为各位应该不是想要做摇滚歌手，就是没有要做那个像什么史密斯飞船，没有，像我现在唱真的觉得好累。OK， 所以呢，这一种的调整的方式，我们就是要帮助他的这个肚子要用力。所以呢，现在在这个
下面的3个位置，3个指头的位置。那唱歌的时候呢，等一下呢，开始唱的时候，往别啊，看牛往外面推，没关系。所以说唱太多了，那可以调一下，你可以唱。上面放手，这边，这手按这个，另外一只手在这，对。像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往这边推进去，然后它来抵抗我们这个力量。OK， 这样子的话，它才能够把这个力量，让你在唱的时候。再来，你有没有觉得它声音不一样？有听出来吗？差别很大哎，有听出来吗？所以呢，其实我们每个人呢都没有用这边的力量，所以呢，其实有的时候做那个仰卧起坐是有帮助唱歌。如果你每一天可以做个40到30下 ，OK， 对。那如果像我们这种肚子比较大的，会比较辛苦，就是大概做不到40下，我们做20下就很。所以呢，这个东西是训练你的腹肌。可以帮助你用力。我们再试一次好不好？这边还是有青筋爆出来。然后你唱的时候，你可以试试看，再做一个东西，就是你转头，没有，就左右转就可以。因为这样子，你可以把这个力量，再推。它有这个，所以这个东西就是你要去改变的部分，就是因为喉咙是你，因为有人会把力量，基本上这个喉咙只是一个通道。它不是我们的用力区，上次我们讲用力区在这里 ，OK， 所以呢，不要把这边当成用力区，因为用力区应该在这里，所以是有深深爱你，这边都可以一直下去，因为我们的这边深深爱你，这边就是你的这个用力区，所以基本上你可以唱得很长，是因为你的。这个腹部有在用力，深深爱你，所以这个是很基本，就是尽量不要用这边的力量，但是完全不用是不可能的。有人说我完全没有用这边，因为它的气一定会经过，所以你一定会感觉到有摩擦，这是基本。但是刚刚像亚军这个状况呢，就是他已经爆心经，所以你回家的时候唱歌呢。可以在你家的浴室或者有镜子的地方，看你有没有爆心经 ，OK？ 像我个人呢，喉咙不会太用力，但我的嘴巴太用力，所以我的嘴巴放松的方式就要用那种弹唇。这一种方式呢，就可以帮助你的那个嘴巴是放松。如果你的嘴巴太用力的人呢，就会需要这个，所以我常常都要练这个东西，因为我的嘴巴太用力，我的用力区有时候会跑到这边。好，谢谢亚军，下一位。每一个人都有，不要逃避哦。我要确定，你要每一个都有，不要逃避，因为这个没有什么害羞的。因为我们只有这样子才有办法帮大家调整，好不好？没关系，可以唱。像深深爱你。